即使花莲现在还在忙着救灾及复建家园，不过警方还是用实际行动要不法分子不要趁机闹事。除了实施扩大临检，不论是在特定场所或者是路边，统统不放过。十号呢，也逮捕到一名嫌犯，拿着560克大麻准备交易，警方立即逮捕他，也查出身在新北板桥的上游，两个人统统被依法送办。民警搜查小客车，发现一个大型玩偶，而里面可是藏有玄机。拿出来这一包包的东西，全部都是毒品大麻。罪证确凿，嫌犯也百口莫辩。150。嫌犯当时把车开到路边，准备进行交易，以为神不知鬼不觉，殊不知都在警方的掌握之中。一下车，马上就被民警叫住。这起事件就发生在花莲市中正路，十号这名连姓嫌犯意图贩卖大麻，总重还高达569克。在板桥地区，将上游李贤拘提到案，查扣不法所得新台币12,000元、手机等相关的证物。全案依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，将李连二嫌移送台湾花莲地方检察署侦办。而自从花莲发生大地震，部分警力投入救援工作，疑似也让嫌犯心想有机可乘，但警方调用实际告诉这些人，想都别笑。十多名警力同时前往一间 KTV 包厢，站满两排人龙包围所有民众，查看每个人的身份。我不必看证件。你好，花莲分局林杰，麻烦证件准备一下。没有的。警方一期间搜索，一个都不会放过。而除了临检特地场所，酒驾情形同样也有指示查缉。今天警察局规划扩大临检，实施威力扫荡，就是为了要表明维护治安没有空窗期，也持续展现警察安定社会的力量。即便花莲受到灾情影响，警方仍然用实际行动要不法分子别趁机闹事。记者肖燕、徐立行花莲总报道。